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宇智，宇宙的宇，智慧的智。你今天有失眠了吗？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这是一个专门给大人说睡前故事的频道，这不是一个鸡汤频道。如果真的要说起来，这碗鸡汤可能有点苦哦。我希望透过我的视角，并利用这个频道说说我的故事，跟大家一起成长。你们知道吗？这个世界很大，但是你们还有我。今天是第一集，我想来说说我被出轨、被分手的故事。事情发生在去年8、9月份左右。从那时候开始，前任就开始不回家，然后消失。当时还以为是不是他工作上遇到什么困难，他心情不好，需要自己的空间，所以我就尊重他。11月9号那一天，他突然发了一封简讯给我。他说：“我想要结束我们的关系，我需要跟你谈一谈。”当时我真的猝不及防，我一直在想，到底我做错了什么。他那一晚回到家，我单刀直入问：“你是有别人了吧？”他说：“为什么分手一定要是出轨呢？就是对你没感觉了。”我瞬间爆了，我说：“你怎么那么没有责任感？”那好，那你的理由是什么？标准渣男语录，就是没感觉了，我不爱了。我听到这句话，怒火中烧，于是我叫他把手机交出来，我要看。其实呢，我并不是一个会看男友手机的人，我非常尊重他们的隐私。但是这一次，直觉告诉我，他绝对是出轨了。于是他把手机解了锁，拿给我看。我翻遍他所有的信息，看到有一个人跟他对话，充满着暧昧，当时就炸了，扇他耳光，而且不止一个。他吓傻了，因为我从来不会做这样的事情。我扇他耳光的原因，单纯只是因为我不知道怎么宣泄这样子的愤怒。渣男语录第2条：没有啊，只是朋友啊；没有啊，只是同事啊；没有啊，只是干妹妹。总之，他们就死不承认。我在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星座的角度。前任是金牛男，所以金牛男是绝对不会承认他们出轨的，抵死不从。好了，于是我们两个就在这样子糟糕的气氛过了1个星期。是的，他那个星期就都没有回家了。终于在礼拜6的时候呢，他约我出来谈谈。我说约在外面，原因是因为我真的很怕，如果我们在家里，我情绪又会失控。但是在这公共场合，我会尽量克制。我化上久违的妆，换上我最自信的衣服去赴约。终于他开口承认，对，他出轨了。他还问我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我怎么知道的？其实我是看了一个 YouTube 上面的塔罗占卜影片。当时我看这个影片的时候，在说当月运势。这位占卜师呢，就有提醒我们，这个月要注意另外一半是不是有出轨的迹象。我当时还觉得怎么可能？其实我在心底有一点点的感觉，只是我不想面对而已，还一直找理由为他开脱，说他不是这样子的人啊。从这一天起，我在巴黎好好生活的梦想就灰飞烟灭了。老实说，我并不是害怕分手、心碎什么的，我把感情看得比较淡。我比较害怕的其实是我要花时间让自己好起来这件事情。对我打击大的其实是这5年来我在这段感情付出的是我的所有，金钱、精力还有年龄。我愤怒的是这5年来我耗费的这段感情，所有牺牲，还有我做过的所有的努力，当时只是想跟他在一起而已，但是换来的却是这样的背叛。
我跟他是在新加坡认识的，刚开始我们就是远距离。远距离的感情持续了2年半的时间，很多人都认为哇，太厉害了，远距离都可以持续那么久，应该是要修成正果的吧。比较特别的就是我们是在新加坡的一间同志酒吧认识的。他要离开的时候跟我要了我的电话号码，他说他隔天就要回法国了。当时我不以为意，还没有给他我的私人号码。但是他早晨他要离开的时候，他告诉我他是谁。我还在想，昨晚认识的谁呀？后来我们就没有停止传过讯息。其中2次我去巴黎找他，机票还是他用里程数帮我换的，然后去巴黎吃喝玩乐也都是他付的钱。当时我认为，哇，你能让一个金牛男为你付钱，这就是爱情了吧？我也没有想过占他的便宜，而且我就是那种如果别人对我好，我就会加倍奉还的那种类型的人。那一段时间我在职场上越做越好，经历了几次晋升和加薪。我在新加坡所属的那个专业领域里面，我取得了一些知名度。这真的不是我自己讲的，这是我去面试的时候呢，我的老板告诉我的，所以请大家不要转台哦。这是我老板说的。就在我人生要攀向巅峰的时候，我遇到了一个会性骚扰我的老板。这个老板让全公司的人都知道他要追我，而且这件事情让我非常非常的困扰。为什么呢？首先我已经告诉他我有男朋友了，他还会告诉我你男朋友又不在这。那么我的同事们就更不给力了，因为他们为了讨老板欢心，帮着他制造我跟他独处的机会。更有一些同事因为羡慕嫉妒恨，处处给我找麻烦。我真的非常想走，但这家公司给我的薪资非常的丰厚，所以我真的迎面承受的这样子的压力。虽然很想辞职，但又舍不得这一笔丰厚的薪水。有一次我的前任来新加坡出差，我把这个事情告诉了他，他就很霸气的说一句，那你来法国吧，我养你，我们远距离够久了，是时候进入到下一步了。我当时瞬间就化身成为喜剧之王里面的柳飘飘。我跟你说，我养你这句话实在是太打动人了，我必须说。于是我就来到了法国巴黎，跟他展开了同居生活。在我以为我以后就可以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的时候，其实刚到巴黎的我却被恐惧和不安笼罩着。首先因为我不会法语，然后大家也知道，如果要在巴黎生活是不可能不会说法语的，因为法国人是不会跟你讲英文的。然后我也才发现前任根本没有能力养我，住的地方根本没有装潢，连个厕所都没有。其实这么久以来，我的收入一直是比他高的，我业绩好的时候甚至可以高出他薪水的1倍，他都看在眼里。他除了支付装修的费用之外就没有钱了，但是我也没有因此而嫌弃，我反而更积极的学法语找工作。我花了很久的时间克服要开口说法语的恐惧感，后来也在巴黎找到了一份工作，薪水仍旧是比他高的。我当时把所有每一分钱都花在置办我们的小家上面，虽然辛苦，但是我觉得很幸福，因为我以为我在一点一点构建了属于我们的未来。2021年11月9号早上的那一封简讯，打破了我对所有对这段感情的梦想，而且再过1个月我就35岁了。35岁这个年龄对于一个女性来说是一个坎，
这是一个决定要不要生小孩的一个坎。结果我竟然在35岁的时候，我把我所有构建人生的梦想一夜之间瓦解了。好啦，故事就先说到这边，下集待续。非常感谢大家的收听，欢迎大家来信分享你们的故事，或是在影片下方留言说说你们的感受。我是宇智，祝大家一夜好眠。